葡萄牙天王 C 罗离开皇马后，西甲赛场依旧精彩纷呈。北京时间9月24日凌晨2点45分，西甲第五轮的比赛继续进行。有着曼城二队之称的赫罗纳在客场2-2战平巴塞罗那，爆出了本轮西甲联赛的最大冷门，从而也终结了巴萨在新赛季的连胜脚步。本场比赛过后，巴萨以13分暂列西甲积分榜的第一位，赫罗纳则是以8分暂列积分榜的第六位。本场比赛坐镇主场的巴萨在场面上占据绝对的主动权，控球率将近70%，射门次数比赫罗纳多16次，巴萨22次，赫罗纳6次。但是在比赛的第35分钟，巴萨中后卫朗格莱因为肘击被红牌罚下，巴萨只能十人应战。不过在少打一人前，巴萨已经取得了领先。比赛的第19分钟，比达尔在禁区中利用自己的身体优势挤开对手，将足球横传中路，拍马赶到的梅西利用一脚精彩的推射，帮助巴萨取得1-0的领先。在多打一人的情况下，赫罗纳开始了他们的表演。全场比赛赫罗纳一共只有6次射门，其中5次射正球门，进攻效率非常不错。比赛的第45分钟，赫罗纳右侧传中，乌拉圭射手斯图亚尼抢在皮克之前争得足球，然后带球杀向门前，面对巴萨门将特尔施特根将球踢进球门，赫罗纳将比分扳成1-1。比赛的第51分钟，赫罗纳送出巧妙的直塞，从而获得利益里单刀球。虽然特尔施特根扑出了赫罗纳的第一次射门，但是斯图亚尼在禁区线附近的补射让他望尘莫及，只能目送足球飞进球门。赫罗纳在诺坎普2-1反超比分，谁都没想到巴萨会在诺坎普被一支实力平平的西甲球队逼入绝境。比赛的第62分钟，巴萨总算是将比分扳平，带到后卫皮克将功补过，在禁区中投球破门，巴萨2-2赫罗纳。在之后的比赛中，双方都未能取得进球，最终巴萨在主场被赫罗纳2-2逼平。赫罗纳是一支西甲新军，上赛季升入西班牙顶级联赛，这是他们队史的第2个西甲赛季。虽然是西甲新军，但是赫罗纳的表现非常老练，上赛季的他们曾在联赛主场2-1完爆皇马，面对马竞则是收获了2场平局。而在本赛季，赫罗纳又在客场将实力强大的巴萨逼平，只能说这支有着曼城二队之称的球队的确是有着独到之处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比赛中上演梅开二度的斯图亚尼，本赛季在西甲中已经收获了5粒进球，如今和梅西共同领跑西甲射手榜。上赛季的乌拉圭前锋在西甲中打进了21粒进球，位列射手榜的第5位。球迷朋友们，本赛季的赫罗纳会成为西甲的最大黑马吗？